这一题只有懒懒跟奇遇答对。今天胜率最高的是菲菲。怎么那么强？因为他每场都到啊。好，好，好。进入职棒十年，在今年球季首度拿到主场 MVP 的乐天球员是，他的名字可能会写错呢。不知道吧？这不可能，不知道吧？请翻版。我们为什么可以写注意？可以写注意。答案是梁家龙，但是曲玉的龙就写错。这一题只有曲玉没得分。自信干嘛？梁家榕树下，梁家榕树下，哇，零分了，我零分了。等一下哦，他的橡皮擦掉了。性感剪片在忙什么？好难擦，哎，蛮好看，你可以再剪一次吗？好难擦，哎，帮我剪一下。开心，好好看哦。这是剪久一点，剪久十分钟，十分钟。那边的就不用帮我剪了，怎么样？我自己剪，我自己剪。好了，下一题，下一题，来。今年速度与赛后 MVP 颁奖乐舞赢得满堂彩，并获得乐天桃园新舞王称号的球员是谁？啊，我不知道。讲绰号也可以吗？可以，可以。啊啊！我忘记怎么写了。你擅长得 MVP， 我想一下，随便猜一个，随便来。请翻版。我先头上。等一下，是这样这样拼吗？吐司吧，是念吐司吧？头上的上写错了，是吧？头上。我讲中台语，不可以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不可以涂掉，不可以涂掉，算了。他已经写错字了，隔壁的，你刚涂掉了，那只是我手回答太快了。你刚写成什么？我刚写这样，你是跟我一样吗？没关系，我零不是，错了错了，没有涂那个头去啦，头啊，那个字不念诗吗？头沙，头沙，头沙，那个字念诗，头沙是。他是用台语，他是用台语，是 Tosa 吧？ Tosa， Tosa， 他听得懂啊？ Tosa， 知道是 Tosa。你把那个擦掉，你要写我。他题目都没看清，我刚刚明明就是说球员是谁？对，没错。那你会敢分数？这一次有陈思雅答错，不会给。耶，下。第六题，第六题的题目来自于 PTT。PTT， 请问全年度主场胜率最高的乐天女孩是谁？我们好像有看过这个影片，我好像有瞄到一下子，是谁啊？好像知道了。谁啊？全年度是今年吗？今年啊，今年啊。全年度，我这两个答案。等一下，有两个答案，我好像有看过，但是我不知道是谁，我要凭直觉了。我们倒数五、四、你妹刚的，二、一，请翻版。Yuri。这一题只有懒懒跟奇遇答对。今天胜率最高的是菲菲。哎，我在讲第二名啊，怎么那么强？因为他每场都到啊。哦，好。如果你刚刚提示要给，你会给什么？我说高的啊，高的。哦，高的哦，你已经讲完了是不是？对，他已经讲了高的了。我本来写紫，Yuri是去上年度。哦，那我资讯还没更新。